废了废了啊！这混动的传祺一放变速箱油，居然放出个这玩意儿，这变速箱估计是废了，现在已经不走了。这到底是啥玩意儿呢？咱们拆开看看。哎呦我，这大块头，这家伙好像跟比亚迪的差不多了吧？这块儿这2根线应该是控制2个电机的，它这是 eCVT 的嘛，后面这2个大包就是2个电机，一个是驱动的，一个是能量回收的，有一个驱动，一个发电的。这块儿应该是一个电子油泵，这块儿是个电脑。然后上边和这里边应该是2个控制器，来控制电机的。哎呀，哎呦我的妈呀！我看这是什么玩意儿？干稀碎呀！啊，搁这儿呢。啊，这弹珠都跑一面了呢，这头都没有了。这种的架子碎掉了，也就是这小子，就是给这里头出来的。咱给它拆出来看看，这玩意儿怎么能碎了呢？变速箱拆开了啊！我先来给老铁们讲一下它这个车是什么故障。这车来的时候啊，报了一个绝缘的故障，要修绝缘。绝缘嘛，无非就是控制器短路了嘛。但是经过检查啊，发现是它这个变速箱里面没有绝缘值了。然后变速箱拆开一看啊，是它这个电机没有绝缘了。电机为什么没有绝缘呢？是因为电机里面啊进了一个非常神奇的东西，就是这小子，这碎渣渣铁块块都搅到电机里面去了。然后电机连电了，就没有绝缘了。这个东西是哪儿来的呢？看这儿，这个齿啊，上下2口轴承，然后底下这口轴承，正常这块都是有轴承皮的，这个轴承皮子散架子了。我先来给老铁们分析一下子，这个变速箱里面这么多口轴承，为什么单单是这个轴承坏了？你看啊，这个电机驱动需要经过它，这个电机驱动呢也要经过它，这个齿啊要承受2个力，然后再带动这个差速器。因为它这是增程式的嘛，这面是靠电驱动，那面是靠油驱动的，2个力呢都要走这个齿，再加上它这个齿啊，下面这块直接是跟着这个电动驱动这个电机相连，扭矩太大，时间一长啊，这个弹珠就会有磨损，有磨损之后啊，它在里面就会有一定的摆动量，这个时候啊就会有异响了，然后你再对付开这个轴承皮啊，它终究还是扛不过这种实心的铁珠子的。这个轴承皮就败下阵来，就干碎了。干碎之后，它这个轴承正好是在这个位置，碎了之后呢，这个东西一部分就会从这个缝里面掉到下面去，然后有一部分就夹在了这个电机里面，还有一部分呢是通过油的循环，然后都搅在了油底壳的下面。然后这个车这个故障嘛，你往小了说吧，就是因为这个轴承坏了，导致这个车没有绝缘，然后抛锚了。但是你要是说往细了分析啊，你就说跟开这个人有没有关系呢？你们觉得呢？